上船不思岸上人，下船不恋船上事。新人无需究过往，旧人不必问近况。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不强求。缘分来了且随缘，缘分走了要放手。一念执着万般苦，一念放下皆自在。人呀，活的最高境界就是无我，无我执，无偏执，无抗争，无纠结，一切随缘，顺其自然，顺水推舟，顺风使舵，顺理成章，顺应天时，顺应自然，顺势者昌，逆势者亡。